今儿有时间了，来做个鸭脖菜。先把那个老叶子去掉，不要。先把它简单清洗一下。晒了2个太阳，晒秧了。老干，哎，练你喜欢骑，就给你搞条大鱼回来了。现在有几斤了？上10斤了。这碰头么还是还可以的。你先把它放到水里面去，我把鸡肉过来再来搞。好。今天有预期了。呀，这条鱼才叫大的。这么大的鱼破背，然后把多人两起。把里面的核全部刮干净。
起锅烧油，先把那个鱼头煎一下。花椒、葱姜泡椒，鸭脖菜炒香，加水熬汤，加点盐、胡椒粉，少来一点蒸鱼豉油。鱼头下锅煮，文明，快来！来点蒜苗，开起！过去完啊！这上面那个火还没起来呀，先起了，太烫。上来鸭脖菜好点。你咋地搞这条鱼啊？还不会。还有那么大家伙？看他们在双网拿一条。刚好吃。香肠这个油下到里面去。上面还有什么锅巴？好香。这鱼啊。我用上次搞那个鸭脖菜炖的。这味道还蛮好，有点汤，好吃。吃了少点。难得煎我煎都煎半天，就怕它粘锅。没有什么事，就那几个大事。一个大小时候烧起来。这鸭脖子还差几天，没得那么酸。还有叫酸味啊。还有吃脑壳的，好大个脑壳。我拿一包起了。然后，那就吃吧，可以。
哪里买啊？吃完还是火煮，没有煎酥，关键是为啥个？要炸的话就把它炸酥了。炸肯定蛮好吃，煎的好吃。感觉每天煮饭稳定点，相当还蛮好。主要说啥是方便。